海一粟这个经典的成语啊，现在竟然被发现可能是错的吗？来看看，根据教育部的词典显示哦，这句的成语是出自苏轼的《赤壁赋》，而故宫呢，近期刚好也展出了苏轼的书前《赤壁赋》真迹，其中呢，“沧海一粟”这个原文哦，写的是渺浮海之一粟。先前就有学者认为这个浮海呢是被后世传抄物质成沧海，因此呢认为这个沧海一粟应该是浮海一粟的笔误，结果一错就是千年。不过呢，故宫内也有专家表示，也不排除苏轼可能是在第二版跟第三版时自己又改过用词。成语小教室《沧海一粟》，教育部词典的解释，字面意思，大海中的一粒米粟，比喻渺小微不足道，出自宋代苏轼的《赤壁赋》，而《赤壁赋》当中的书前《赤壁赋》真迹目前正在故宫展出，但实际看看真迹的这一句，既浮游于天地，渺浮海之一粟，沧海其实是浮海。后来的《赤壁赋》的版本，在书法上的版本也大部分都写沧海之一粟，至于为什么苏东坡写浮海之一粟，只能够说他当时写这一版的时候的版本就是所谓的浮海之一粟，渺浮海之一粟怎么会变成如今的沧海之一粟？有学者推测，沧跟浮字形相近，在辗转传抄和印刷的过程当中被误写，一错就是千年。不过故宫内也有专家认为，也不排除是苏轼自己改的。曹操在某一个文章里面曾经用过沧海，所以他因为赤壁赋是写跟曹操有关的，他认为说因为这样子，所以他把浮海改成沧海，那我们只能够证明说，他至少在写完到隔年，他的心中还是想要写浮海之一粟。那后面有没有改就没办法确定。浮海的话，这两个字啊，最早就是在《论语》，沉浮浮于海，漂流在海上，大家是把这个浮当动词。那么在沧海的话呢，这个沧字它有两个意思，一个是呢，青绿色，一个是寒凉。浮在青绿色的海上，或者是浮在寒凉的海上。两个也都讲得通。郭文老师说，传抄错误在古代不算少见，只是到底苏轼后来有没有自己在改用词，已不可考。如今因为真迹再现，再度掀起话题。记者今天林欣特报道。